乌尼莫克改装气喇叭，因为乌尼莫克那个电喇叭的声音太小，平时走在路上的话太危险。今天把它改装成气喇叭，这喇叭就装在车顶上，已经装好，是从这个接口这儿专门有一个接头，然后接管子出来。这个喇叭的话是在这个车顶上，一个高音，一个低音。这里有一个切换开关，这样就是气喇叭，下面就是电喇叭。